好，那接下来我们介绍一个这也是一个很精彩的工具，就是所谓的 deform，就是变形的工具。就 deform 的话呢，它以前是在做动画用的，但是现在已经觉得说它其实也是可以作为建模的一部分，这样子。所以在这边我们大概举几个例子好了，譬如说它的 deform 的话呢，我们现在如果说 create 一个好就一个甜甜圈的形状好了。好，那我们把它的这个切分，把它稍微改一下，这样就把它就是我们把它的这些面稍微增加一下好了。那在这边 Deform Tool 的话呢，它这边我们大概介绍给各位的第一个是这个 Lattice。Lattice 当你选到了以后呢，它就会出现这些格点。这些格点的话呢，你可以在这个 Channel Box 这边修改。譬如说我现在是222好了，这样。那在这边的话呢，它这个格子点是怎样？它是一个用来变形的工具。就是你如果按右键 Lattice Point 的话，你可以去拉它这样子。就是它这边就可以被你这样子去做变形啊。好，所以你今天如果说这个格子点越多的话呢，它就变形的就是可以变得更细致一点。所以那如果说你今天看一下它创造出来，它其实有两个东西，这样就这个东西是怎么讲？就它这是原始的这个控制这样，所以它在这里面的时候，它才会被变形这样。所以如果说你今天不要变形的话，你可以把两个都选起来，按 Delete 键，然后它就会回到原来的样子。把这个再变60好。那刚刚讲到这个lattice，然后接下来的话呢，大概比较常用的就是这个 nonlinear。nonlinear 的话，大概有这几个。第一个是 bend。bend 的话呢，就是说它今天你选到的时候，在这边 input，它这边有一个叫做 curvature。curvature 的话，你如果用滑鼠拉的话，它其实就是说可以做这样子的一个变形。也就是说，它今天其实是把这个物件把它给扭曲这样子。那如果说你不喜欢这个方向的扭曲的话，你其实可以去直接去调整它这样子。所以我现在如果说是要做一个弯弯预兆好了这样子，所以我现在是怎样子呢？就我把这个转90度，好，然后呢我再去调整它这样。所以各位可以看到，就是它是沿着这个轴向去。那你可以去就是试验一下，就是说它这边到底是怎么回事这样子。好，那不要的话也把它删掉。这些东西都可以叠加起来。就我今天 flare 的话呢，就是说是上下，然后这边我大概也是转90度给各位看一下哈，这样。好，所以它等于说上面下面它其实就是这样扭曲的东西。所以我在这边，譬如说，看看。呃，这边跟各位讲一下，就是如果说你按 T 的话呢，它是会出来这个 manipulator，就是说它这边其实是可以把它的一些控制器直接让你在这边控制这样子。好，哦对，刚刚有点讲错，它这不是扭曲，而是说它是两边就是说上下把它做这种变形的工具这样子。好。那如果我保留这个形状的话，刚刚讲那个 twist 应该才是这个工具这样哦。我要选到这个物件，然后再做 twist。好，所以我现在如果说这边也是90度好，twist 的话就是我如果按 T 的话，好，在这边你就可以用，你可以看到它这边就可以这样子转。好，那我们把一些删掉，好，所以我们现在 sin 的话呢，它之间也是一样，就是说它是一个 sin curve 这样，所以我在这边n n alt amplitude 的话，我可以把它给
到这边好，然后把这个，所以它其实就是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工具。就我现在如果说是把它转90度好，这样，或是这个其实都有点变形的太厉害，所以我在这边用一个简单的一个 cylinder 给各位看好了。那我把这个 cylinder 的这个方向 high 的话80好，把它弄密一点，这样。那我们在这边的话呢 ，sign 的话就是什么？就是说我把它这边把它给这样的变形，这样。好，那我今天也可以去移动它，这样。所以在这里面，就是它的这个整个的形状里面，它才会有变形的效果。所以如果移出来的话，它就没有变形的效果。那这边的话呢，有像是它的波长这样子，还有说它的这个怎么讲，像是它的这个 drop off，drop off 就是说它这边到末端它会慢慢的，抱歉，是把这 drop off 把它变大吧。这样，好，那它末端其实会慢慢变得没有这样子。然后呢 ，offset 的话就是说，如果说你今天在移动的话，它这边就是说是它等于说这个波形会沿着这个移动，所以有些时候其实也可以用这个东西做一些像是生物游动或是水波的效果，这样。好，twist 的话，就是把刚刚有讲过，这样好。那还有最后就 wave 的话呢，我们用一个平面来看，可能会看得比较清楚一点。这样 wave 的话呢，就是我现在如果说打100好，然后我做一个 wave 的话，它这边也是一样 amplitude 把它调大，这样子。然后其实它有点像是刚刚的这个 sine，但是它是2度空间的这样子，所以它这边 drop off 如果把它变大的话，然后我今天 offset 如果调整的话，它其实就会有这样的一个效果。好，那这些看起来都是变形的工具，但是呢，我举个例子啊，就是说，如果说我今天要做一个像是相机的镜头，然后有很多很多的凸起，我要怎么做呢？在这边的话呢，有一个很快速的一个 tutorial，就是我现在加一个 bend 这样子，好，那我把它转一下，转90度后，好，然后呢，我现在如果说把这个 curvature 把它给就另外一边好了，我把整个 curvature 变到把它连起来，就180度，好，好，所以我现在有一个这样的相机的镜头盖，对不对？我可能把我的这个变少一点好，我今天打60好，40好，然后我把我的这个物件稍微不要那么多好，因为通常镜头长镜头好像没有这么长。好，所以我现在20看看10，好，好，所以我现在其实做了一个这样子的一个球形的或者说圆柱体的东西。那我现在如果说我要把这个镜头做出来的话，我现在把所有的面选起来，就我选呃 face 好，然后呢，我现在去做 extrude 这样，但在 extrude 这边的话呢，我这边有extrude 的工具这样子，好，那我现在直接如果按 apply 好了，我们来看看它会变成是什么呢？好，我们 apply 的时候，在这边这边有个 keep face together，请把它关掉，这样子，好，然后这时候你会看到它其实就会不会，它的这些面不会在一起，这样。我们看一下它的差别是什么。就是如果说我今天 keep face together on 的话，它其实就是会每个 face 是连在一起，但是 off 的话会变成这样。然后我这时候呢去调整它的这个就是它的
extrude 出来的这样子的一个一个比例的时候，好，然后这时候再点回这个，然后把这个东西，现在我是要做 hard edge，这样子 hard edge，好，所以很快的在可能1分钟我就可以做出来一个这种相机的镜头盖，哦，或者是这种镜头的这种的一个纹理，哦，好，那我们大概差不多就是 Polygon 大概差不多是这样